我们新屋地区的种植仙草的农友大家好。那这一堂课由我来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仙草病虫害管理。那在一开始的时候我想大家手上等一下会拿到一张纸这个是目前在仙草上面的推荐药剂那主要有仙草的叶蛾类还有这个仙草的叶螨，就所谓的红蜘蛛它的推荐药剂那这个给农友参考，这是从植物保护手册上面印下来的推荐药剂那如果在仙草病虫害有防治上的需求我们农友就是要参考这一张不要来随便使用药剂造成所谓的残留违规这个请大家注意一下那另外一点因为其实仙草的病虫害真的不多那当然要上课，我们就要尽可能的把大家在栽培的过程之中可能会遇到的病虫害跟大家做说明那以大家万一你今天种下去的时候发现有我们等一下讲到这些病害虫害它危害的特征的时候，可以来做及时的诊断可以做防治甚至不行的话赶快来找我们改良场我们一定会努力来协助大家那也很抱歉就是仙草病虫害的图片其实不多那所以一些比较重要的害虫可能会是在其他作物上面它危害的样子但是这其实在仙草上危害也都会非常类似那我们等一下这些照片会跟我们农友分享那当然一开始我想在病虫害上面所谓的作物的健康管理喷施药剂它其实只是我们在作物健康管理上面一个其中一样的防治作为那我想在喷药之前我们农友一定要了解到我们在托育片上面这些项目有没有确实的来做到例如说我们在种之前有没有做一个清源管理清源管理的动作其实降低病虫危害是相当重要的事情这个清源管理要先做当然施肥大家一定要有一个概念其实通常肥分越高通常这个病虫害都会比较严重那所以刚刚施肥的部分我们赖昭宏助理的救援也跟大家讲了很多要遵守一些合理化的施肥当然水分管理这个水分管理上面我想一个简单的概念水多的时候病就多了水少干燥的时候干燥无雨的季节虫就多尤其是小型害虫就特别的多所以这个如何做到一个适当的水分管理那讲得修低得修强然后卖修大这个是我们大家在栽培管理上要去精准掌握的一个部分那当然透过一些耕作上面深耕翻犁或者种之前的一个曝晒这个都很重要那在轮作尤其是我想如果大家在新屋地区我们可能会利用水稻田来种仙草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种水旱田轮作的一个方式那再来当然我们这些刚刚的部分都做了我们再来一些非农药跟所谓生物性防治资材的应用例如说用到一些黏靶用到一些性费洛蒙来抓一些叶蛾类来降低胶尾的成虫的密度那还有使用的苏力菌这种微生物的制剂来防治这个所谓的鳞翅目的幼虫这些蝶蛾类的幼虫这些地方的导入那再者尽量来使用所谓的合理低毒性的一些药剂合理的来使用而且很重要的要注意安全采收期那当然在仙草它是一个保健作物我相信无论是栽培的农友或者是之后仙草的消费者他一定不希望说这个仙草它有什么农药的残留尤其是如果仙草做成加工品它是不可以在加工品里面被检验到任何的农药残留是不可以被检验到任何的农药残留所以在农产品我们是负责种仙草的农友我们农产品上面只要遵守等一下发给大家的一个安全用药那遵守好采收期那当然仙草采收之后我们会再经过一个简单的一个干燥的过程大家会去晒仙草之后再去做加工
大概都不太需要担心在我们的加工品上面会有农药残留的疑虑啦。这个先跟大家做一个说明那在仙草上面比较常见的病虫害有这一些在病害上面会有所谓的尾雕病、青枯病跟所谓的线虫跟线虫那虫害的部分我把它分成这5大类一个是吃叶子的这鳞翅目的害虫跟我们讲毛毛虫啊，这斜纹叶道啊，番茄叶蛾还有一些毒蛾类一些毒蛾类这等一下我们都会有图片给大家看加深大家的印象那还有叶片上面或茎上面有刺吸式口气的害虫像做蚜虫啊、叶蚕啊、粉丝这一类的那当然会有这个所谓的螨类细螨、叶螨它们的一个危害还有在土壤里面所谓的金龟子金龟子还有这个一般湿度比较高的时候一些所谓的蛞蝓啊、瓜牛啊它们也会去取食我们这个所谓的仙草的幼苗仙草的幼苗。那我们先从虫害的部分来跟大家做一下介绍像所谓这鳞翅目害虫它这个是斜纹叶道我想这个大家种各式各样的蔬菜大概都对它不陌生说叶道虫那叶道虫我们不用讲很多，简单讲它卵产在这个叶片上面会缓缓的一坨一坨它这个雌蛾它产卵之后它用尾毛把这些卵保护起来，它一个卵团里面有100颗到300-400颗的卵所以在我们防治上面当然能够发现这个卵团要及时的清除那这在防治上面大家只要记得它一般在春天跟秋天的时候很容易产生它的高峰尤其是大家吃完中秋月饼之后大概这斜纹叶道它就会来在最热的夏天的时候它的密度会稍微降低所以这个部分我想5-6月份跟中秋过后这是我们北部地区它容易发生危害的一个关键时期那大家应该也不陌生这个斜纹叶道它刚孵出来的幼虫大概10-20的时候它会聚集在叶片上这个时候它虫体还没有这么大它是最好的一个防治时间所以我们在种的时候我刚刚农友讲的春天5月、6月还有就是中秋过后你们一定要去看看你们的作物，仙草也好叶菜类也好，刚看到产卵跟这聚集危害的这1-20虫的时候我们就要赶快来进行所谓的防治的动作那在防治上面有很多操作的方式那个田间卫生摘除卵块之外其实如果大家的田区不大的话大概1分地比较空旷的地我们其实只要挂一盏这所谓的UV 的这个诱蛾灯其实这个对斜纹叶道这种长距离飞行的这种叶蛾类的害虫它的效果很好到晚上的时候灯光然后再被诱引过来然后再利用风扇把它吸走掉到网子里面我用这种诱虫灯的方式其实这个对叶蛾类效果很好这大家有需要可以来做这样子的一个操作那在挂费洛蒙的方式这个性费洛蒙在挂一定要记得一种费洛蒙只针对一种害虫所以你今天斜纹叶道是我们仙草上最重要的害虫之一我来挂斜纹叶道的性费洛蒙它1公顷大概挂5到10个悬挂高度大概1米到1.5米左右的高度那这个是费洛蒙的一个悬挂方式种下去就要开始挂为什么这个费洛蒙它是抓公的那你抓公的你要提前抓没有公的母的没有办法交配它才能够达到一个降低密度的效果那当然挂性费洛蒙下去如果一个区域大家一起挂所谓的区域防治它效果其实才会好但是如果我们农友有心要悬挂这样子也很好你不用担心去抓到隔壁家的因为你是抓公的你是抓到公的所以即使你抓到别人家的公的这个斜纹叶蛾你是当做做功德它也不会公的斜纹叶蛾也不会去你的仙草上面去产卵去危害所以这个是一个不错的一个防治方式那再来看种植权淹水因为这种叶蛾类它都是把这个老熟幼虫它在土里面化蛹的，所以我们要在种之前为什么土里这个土要淹水，就是把这个老熟幼虫把它土里面躲的老熟幼虫
跟所谓的蛹把它杀死掉，把它杀死掉。那在叶蛾类的部分还有像这个毒蛾类这是台湾黄毒蛾那这尾巴接这个就是天蛾类的天蛾类的那我想鳞翅目害虫在危害防治上面都是类似的原则啦类似的原则田间上面的一个淹水、诱蛾灯还有些有系费洛蒙来挂费洛蒙然后在出鳞虫的时候就来做防治这样子会比较好。那在防治的推荐药剂上面来讲我想这个是一个悬挂一个幼虫灯一个幼虫蛾的一个方式来做防治那这个大家仙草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幼虫鳞翅目幼虫危害这个大家也要稍微注意一下就是我们刚种下去的时候仙草的苗它还小这个时候你要稍微注意一下我种下去前1、2个礼拜你要去注意一下我这个幼苗有没有被不明的虫害取食如果这个幼苗莫名其妙的断在那个田埂上那你倒下来感觉不到什么东西给咬断这个大概土里面都会有这个所谓的切根虫它的这个幼虫在取食我们的苗这个要稍微注意这个要特别的注意它是晚上才出来，所以你白天你上班它下班你下班了它上班所以会错开但是一般大概大家吃完饭的时候去田里巡一下注意安全就可以找得到这个切根虫，它会爬出来土面来危害我们的苗那在防治上面这些所谓的鳞翅目的幼虫在防治上我想土面上的这个切根虫，我们可以去混拌苏力菌用这个米糠跟苏力菌大概是15:1米糠炒了之后放了之后15份米糠混1份的这个苏力菌来施洒在这个我们所谓刚种下去的苗的这个地基部的部分这对切根虫的防治效果就蛮好的那当然如果在惯行操作上你可以在定植下去的时候在苗起喷赛洛宁或柳迪克等推荐药剂来做保护那在鳞翅目上面推荐药剂有这么多在我们仙草上可以用的苏力菌这个是有机也可以用的尤其是这个48.1%的这个苏力菌水位3C滴剂其实1000倍这对所谓鳞翅目幼虫的防治效果都相当的好但是要注意你用这个菌我们要尽量在傍晚的时候来用一方面这个菌不能晒太阳一方面配合它昼伏夜出的特性来防治效果比较好。但是如果下雨过后冲刷掉是没有用要再补喷那推荐药剂的部分有这些赛洛宁派芬龙百克松柳迪克那在使用上面注意它的倍数还有我发给大家上面的一些注意事项例如说用柳迪克的时候我就不要去跟所谓的碱性的这些杀菌剂来一起来使用这个我们农友要注意那这个是一个番茄叶蛾的一个危害因为我们北部地区秋冬有时候会种一些景观作物像这个向日葵或者说还要种番茄这个番茄叶蛾它也会去危害我们的这个仙草这个番茄叶蛾稍微大家注意一下有个印象这个是所谓的毒蛾类这个叫台湾黄毒蛾那这个上面这个4撮白毛的这个是小白纹毒蛾那这个是它的雌蛾雄蛾它这个母的没有翅膀没有去它都躲在里面它公的飞过来交配它的产卵在这个地方是这样子这是小白纹毒蛾那这个在刚刚一些鳞翅目的危害讲完之后跟大家讲一下蚜虫种这个仙草尤其是肥料施太多了叶色太浓绿的时候就比较容易得到所谓这个蚜虫的刺激的危害还有所谓的粉丝这个是它的银叶粉丝然后这个粉丝在叶背上面大家看到薄薄的一小片这个是拍的很大让大家看清楚这个实际上只有大概0.2公分0.2公分这么小那它这个是粉丝它的成虫它的弱虫是在叶背上面一片一片贴着翠绿色和薄薄的一片一片的这个是粉丝的弱虫大家如果有在秋冬季你种这个甘蓝高丽菜你在叶背发现这个一整片有点淡绿色的这个就是粉丝的弱虫
当然粉丝它的基础范围非常的广，280种以上的作物它都会危害仙草当然也不例外这个都在氮素施的比较多，通风不好的时候容易发生所以其实这所谓刺吸式口气的害虫因为它们一个口在去刺吸所以这个刺吸式口气的害虫它们大概刺吸我们的叶片我想蚜虫大家不陌生刺激叶片造成什么？叶片都会黄化会枯萎。还有呢，植株失去汁液之外它如果密度高它分泌密度会产生这个霉炎病会产生霉炎病那这个粉丝也是那粉丝它当然是很多作物的所谓的媒介昆虫会传播这个病害但是在仙草上目前是还好这个我们大家要注意那在这些所谓刺吸式害虫的一个危害防治上面它的推荐药剂有2个一个是赛洛宁一个是所谓的蜜面丁一个是所谓的蜜面丁那当然这个药剂防治之外我想合理化的施肥啦然后种的时候株距上面我们尽量维持田区的一个通风尽量维持田区的通风那还有那个搞缸你用一点黄色粘纸来黄色粘纸我们来插在我们的粉田里面这样子这个对所谓的蚜虫粉丝有刺型的蚜虫跟这粉丝的成虫它会粘附在上面，它的防治效果也不错只是成本比较高因为这个如果是台湾产的这个粘纸大概一片可能要7、8块钱那你看悬挂的密度2公尺要放1张所以其实这是一个成本但是如果我们农友要减少来使用药剂这个黄色粘纸对所谓的蚜虫粉丝它是有一定程度的一个防治效果的那当然在比较有机的部分我们也可以用所谓的意面素或苦炼油大概稀释如果是苦炼油大概稀释500倍那再注意在使用苦炼油防治粉丝防治蚜虫的时候温度尽量在28度以下在高温的时候你用比较容易造成新烧的要害这个稍微注意一下但是这个东西不论是在我们农友种仙草种一些所谓的叶菜类啦茄科作物它都是一个防治蚜虫粉丝一个很不错的方式那粉丝防治很多方法再一个是叶蝉这个叶蝉大家如果在种仙草的时候你发现说你靠近这个仙草植株你去碰一碰的时候就有那种所谓的小小的蝉在那边跳来跳去然后你看到它的时候它的叶蝉会躲到叶背去这种刺吸式口气的叶蝉那这是叶蝉在所谓的皇宫菜落葵上面危害它会在上面刺吸它被刺吸过的这个叶片会变白色会有不规则的白色的斑那这其实在仙草上如果被叶螨刺吸它也是会有类似的一个状况那当然密度如果不高那是没有关系那密度高大家稍微做防治一下因为在其实仙草上面叶螨它可能是所谓的会导致这个仙草的触叶病发生会叶子会整个变得很小这种触叶病的一个媒介昆虫所以如果有密度高的时候这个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做防治那当然还是一样刺吸式口气的昆虫肥料施用太多容易发生那通风要好那尤其是在所谓的高温干燥的季节一定要特别注意刚刚跟大家讲的蚜虫粉丝或者是叶蝉这一类的一个危害那当然在高温干燥期还有一个所谓的红蜘蛛红蜘蛛密度高的时候会在叶片上面吐丝然后在丝上面移动那这个是神殖是叶螨这是2点叶螨这是叶螨类的一个危害那当然是一般在干旱的季节啦那在仙草上面如果你开始发现这个叶片新烧的部分叶背的部分有点这样子被刺吸过的一个不规则的白色的点然后白点上面在叶片上面看起来会有一点点好像有一点蜘蛛丝的那种因为它叶螨它会吐丝然后还有就是会被刺吸过的叶片会比较红褐色然后这个新芽的部分会比较没有办法开展出来那有时候在这新芽上面都会看到叶螨在上面吐丝危害这个在仙草上面神哲氏叶螨的危害是非常常见的那当然也是回归到施肥不要太过浓郁通风那还有
在叶螨的推荐的部分如果刚开始发生的时候这个推荐药剂是这个密面丁跟这个赛洛宁那我们在比较有机的方式大家可以用这个99%的这个矿物油乳剂500倍矿物油乳剂500倍来做所谓叶螨的一个防治这是比较有机的方式那当然还有一个是我们农友眼睛看不到的细螨这个细螨要注意你看这个细螨在甜椒上面危害这个新叶的叶脉会整个被扭曲然后开展出来叶子会这样整个这样皱皱的那所以我们在仙草上面比较注意我这个嫩芽如果叶脉开始出现扭曲嫩芽开始出现扭曲然后这个叶脉这个叶片一直长不出来的时候然后呢回想一下已经2-3个礼拜都没有下雨这个我们就要特别来注意可能是有这个细螨在危害细螨很小我们肉眼看，但它一颗沙子这么大所以我们农友常常会忽略掉那这部分给大家一个建议在仙草定植下去大概20天左右你要去注意蚜虫你要去注意细螨有没有在这个所谓的我们的嫩梢上面造成这个叶脉轻微的皱缩有发生我们就来做防治那当然在防治上面也可以用赛洛宁也可以用所谓的密面丁这个对这个细螨还是有一定程度的防治效果那如果在比较有机的防治方式在温度比较不高的季节一般我们还是以28度到30度为一个分界在这个温度之下我们可以在傍晚的时候喷所谓的可湿性硫磺这个对于细螨类的防治效果是相当的好在有机上面也是可以来使用的当然这个矿物油500倍这个在细螨的防治的效果也不错当然还是提醒农友用石灰硫磺用矿物油一定要在尽量在温度比较低的时候来使用或者是在傍晚的时候才来去喷这样子会比较不容易所谓造成要害那如果大家在叶片上面你有发现说我们仙草叶片被这个叶肉被侵蚀会有那种隧道状弯曲的蚀痕这个是潜蝇所谓的潜蝇的危害这潜蝇看起来好大这个0.2公分很小这个大家如果你种一些叶菜类叶片上也都会被侵蚀危害在我们的仙草上面也是会有那这个在防治上如果你在叶片上初期你有看到这种叶片被隧道状的蚀痕刚开始发生的时候了这个我们再来可以用一下像这个普茶籽进除液来做防治或者是用这个所谓的密面丁来做一个防治这个是一个潜蝇那在潜蝇也可以来悬挂所谓的黄色粘子来做一个防治那这个潜蝇它侵蚀这个叶肉这个老熟幼虫会在叶片上画一个蛹然后这个蛹会掉到土里面去所以在种之前我们为什么要建议农友这个在种之前的一个田区淹水它也可以对潜蝇的一个发生预防也做一个得到一个很不错的效果这是一个潜蝇上面的一个防治那当然在种仙草一样肥料如果施的比较多仙草植株整个茂盛之后通风性就比较差那通风性比较差的时候这个时候大家就要稍微注意一下看有没有这个介壳虫的一个危害那这个是粉的这个本介壳虫这个是本介壳虫然后这个是催眠介壳虫这个催眠介壳虫有一个危害那我想在介壳虫的防治上面我想一开始大家买苗的时候因为在我们西屋这边的苗大部分可能是从杨美的育苗场这边来育苗过来的所以其实不太会有说我们农友比较少说我去种苗在田里面不然的话如果大家是有自己留苗的习惯那我想在选苗的时候你就要去注意一下所谓的健康种苗不要有这个危害的不要有这种上面有介壳虫有蚜虫在上面的这一类的那在放生的时候初期我们可以用这个矿物油乳剂稍微给它控制一下那我想在这些所谓小型害虫我
再稍微跟大家整理一下哦，蚜虫啦哦，粉丝哦，蚜虫粉丝啦哦，介壳虫类哦，我想大概哦，我们都可以哦，透过所谓的合理化施肥哦，然后还有保持园区的通风哦，让它降低它的密度哦。哦，那在发生的初期哦，这些小型害虫哦，我们可以用所谓的矿物油卤剂哦来做一下预防，哦来做一下预防跟这个所谓的防治哦。哦，那当然在蚜虫上面，在粉丝上面，如果发现密度真的比较高哦，我们也可以用这苦楝油来做一下防治，哦，那园区哦可以来选挂一些黄色莲子来做一些所谓他们有自行成虫的一些防除啦，那我想这个金龟子一般它是会取食我们仙草的根啊。但是如果大家在堆肥上面有特别注意到有腐熟或者是在堆肥里面是有添加像蓖麻藿这一类的一个堆肥成分它会释放出所谓的蓖麻素它是可以来杀死土壤里面像这种金龟子这个金龟子的一个幼虫那我想在仙草的病害上面主要有3个啦第一个是我想最重要这个是最近发生的在关西种仙草农友会发生所谓的根瘤线虫的一个危害那这个怎么看这个在这个植株上面已经到后期了开始发现说像这个地方它这个叶片开始发生黄化的现象叶片的黄化掉了这黄化掉之后有一些比较严重的叶片都整个就枯萎掉那我们把这个仙草把它拔起来发现它这个根系的地方会形成这一颗一颗的这个节瘤这个经过鉴定这应该是所谓南方根瘤线虫那这个线虫的危害在关西为什么会比较严重这个我们发现农友他们自己会留苗在留苗的地方它的这个仙草拔起来看还有它这个留苗处的一些杂草它其实拔起来就有看到很多所谓的根瘤线虫的一个危害那它用这个有疾病的这个苗再过来定植到本田的时候就把那个根瘤线虫带过来，不然其实它本来本田它是今年种水稻的明年种仙草所以它其实透过1年的这个水稻的一个耕作其实土里面这个根瘤线虫应该透过这个淹水处理早就已经处理掉了可是很可惜它就是一个种苗夹带过来导致说你即便是在全新的田来种这个仙草就这个根瘤线虫这今年在关西这有些农友比较严重的大概3-4成都变成这个样子这个大大影响到大家的收成所以这个部分我们特别跟我们农友讲如果我们是买的种苗呢，在种的时候你拿起来看你要先看一下这个根系这个根系有没有健康如果根系上面有这个不正常的节瘤的现象这个农民就要特别注意这个时候定植到本田即便有本田是干净的它也会随着种植期这个土里面这个根瘤线虫的密度越来越高那这样子的话到时候等到想要寄望要收成了就变成这个样子这个叶片都黄化掉因为根系整个都被线虫危害没有根没有根植株就黄化这个我们要稍微特别去注意那么在线虫的一个危害上面我们如果是用我去年是种水稻的这种田来种那大概就不太需要去做所谓的土壤消毒因为水稻有水稻的线虫水稻的根瘤线虫跟危害仙草的根瘤线虫是不同的种类所以这个是不用担心那当然如果是长时间休耕的这个地你要来种所谓的仙草或者是之前你说的种西瓜的这样子的地你要来种仙草这你可能就要所谓做土壤消毒那土壤消毒有一些方式一个是用肥料用尿素的方式那这在高温期的时候打的时候把它打进去然后要湿要用湿把它弄湿然后再配合塑胶布的覆盖让它产生阿莫尼亚可以去消毒那或者是在肥料的选择上这个氢氮化钙俗称乌肥它氮素也蛮高的用它每分地20公斤的量
那当然土壤潮湿哦，它会产生所谓氢酸哦，氢酸可以杀死土壤里面的杂草种子哦，还可以杀死土里面的线虫哦。那处理后哦，要2个礼拜左右哦才种东西哦，才种东西哦，因为它会还好我们仙草是所谓移植的啦哈。如果你是我们一般种菜哦，那种子它会抑制杂草种子的发芽哦，但我们菜的种子哦也会抑制到哦，那所以处理后大概2周哦，这个土壤要潮湿哦，潮湿哦。那一般哦有可以一些方式啦哦，我看气象报告哦，这几天会下雨哦，我再去撒这些肥哦，再把它打下去哦，打下去哦，或者是哦我们土壤稍微哦就是湿了，然后打完之后哦，土壤稍微让它潮湿哦，要稍微进水哦，稍微进水的方式哦，这是土壤消毒哦。那当然还有一个哦，在线虫哦。我们不能够说哦，看到了才去防治它哦，这时候都来不及哦，是要预防哦。那除了刚刚所谓的，如果你是休耕地哦，或者是可能前作哦，种一些像瓜果类的地哦，你要种仙草，你要做土壤的消毒之外哦，好像我们在种仙草的时候哦，我们可以利用一些哦所谓的生物制剂哦，来去做跟土壤来做混拌哦。像这个所谓的 LTM 这种生物制剂哦，大家仔细看它的成分哦。它大概就是虾蟹壳粉、蓖麻粕、海藻黄豆、糖蜜哦，这些东西混合之后去发酵，发酵之后哦，我们再添加所谓的放线菌，放线菌哦，利用到这一些原料哦，它会在土里面密度就很高。那放线菌很多的时候，它土壤哦，它放线菌它会去破坏所谓线虫的体表哦，线虫的体表哦，那线虫体表被破坏了之后哦，它线虫密度就会降低。这个防治线虫哦，大家有个概念哦。土里面你要完全没有线虫哦，这其实是很困难的事情哦。但是只要线虫的密度不要高哦，不要高起来哦，那它跟我们的作物的根系产生一个平衡的关系哦，其实我们的作物就可以确保收成，就可以确保收成哦。所以这个是一个在做，尤其是像山药啦这种生长期也比较长的他们就会在这个血质管里面去来添加所谓的 LTM 这一类的生物制剂种了之后呢，你再来灌这个放线菌或者是这个生物制剂就堆置好了之后就直接添加放线菌再去混拌再去混拌那当然要比较简单的方式比较简单的方式我们可以在打基肥的时候就打一点蓖麻粕或者打一点虾蟹壳粉下去虽然说它没有经过发酵它的效果会比较差但是土壤里面它本身其实就一定会有一些放线菌的存在那我们如果在打基肥的时候我们打一点蓖麻粕打一点虾蟹壳粉虾蟹壳粉它就是放线菌它就会去分解这个虾蟹壳粉因为它需要基丁质的东西它去分解这个东西，放线菌密度自然的土里面我就养我自己土里面的放线菌，让它密度可以把它提高那这蓖麻粕它在土里面它要产生蓖麻素这蓖麻素它是有杀线虫的效果的它是有杀线虫的效果的这一般在蓖麻粕的用量上面大概1分地1分地大概是20公斤1分地大概是20公斤的一个使用量这透过这些方式来让土里面的所谓万一它有根瘤线虫它密度不要高那这样我们可以确保种的过程之中就是会线虫密度不高可以有不错的一个收成那当然另外还如果大家在休耕期的时候你可以来种一些菊科的作物因为这个菊科的作物它根系分泌出来的一些物质它是可以杀土壤里面的线虫的像这万寿菊或孔雀草不过据说啦因为这个东西防线虫有效所以这个万寿菊的种子就很贵一包1000多块那当然我们可以这个有需要大家可以来在休耕期的时候反正我们这样种一些绿肥的作物嘛其实也可以种一些我们菊科的作物那另外还有一个仙草的这个病害我这边有图片我用口述的方式跟我们农友大概介绍一下如果大家仙草种下去你这个植株它的叶片不正常的黄化不正常的黄化，那我们除了说看一下头部有没有根瘤线虫危害之外农友注意一下你如果叶片这样不正常的黄化它这个藤蔓也黄掉
我们把这个藤蔓大家记得你可以用所谓美工刀把这个藤蔓把它纵剖开来看纵剖开来看正常的这个茎它应该是绿色的如果你剖开发现这两侧的维管束有点合化的现象有点合化现象这个可能是仙草的一个萎凋病萎凋病那这个部分我们农友要特别注意一下一般来讲萎凋病这个东西但种苗种苗要是健康的再来在土壤里面偏酸性的土壤偏酸性的土壤萎凋病比较容易发生比较容易发生所以如果农友我们在之后再种这个仙草一定要像刚刚我们前一堂课我们赖助理就有讲到了我们北部的土壤偏酸所以在其实种的时候大家一定要适度的放一些石灰之材来做土壤的一个就是说酸性土壤的一个改良让它不要这么酸其实对这个萎凋病它也会有不错的效果那但是萎凋病它在很多作物上都有危害因为有些作物上甚至叫做绝症像什么香蕉的黄叶病香蕉的黄叶病甘薯种甘薯的也会有所谓的甘薯的萎凋病它的整个藤就黄掉它就不会抽出去当然在仙草上面也会有这个萎凋病的一个病害的危害那这个在种的时候我想还是要注意土壤酸碱度的改善土壤酸碱度的改善那如果说您担心我们担心说萎凋病会在我们本田里面会造成危害的话其实我们在定植初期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个我们种的这个仙草的这个周边这个种的植穴的周边我们可以灌注一些拮抗微生物例如说你可以灌这个布草杆菌大概500倍你再灌好让土里面接好菌让土里好菌多坏菌就会变得比较少我们会透过这种拮抗微生物的方式来去预防土传性的这个萎凋病它的一个发生跟蔓延我想大概在仙草的病虫害的部分我就先大致上讲到这边那最重要的啦我们农友一定要掌握一些原则就是我种的时候的一个期源管理然后种苗拜托农友不只是上面看起来要健康要没有虫这个根也要拿起来看一下不要说有根有些虫的一个种苗然后再种下去之后刚种下去要注意什么这个苗切根虫会去咬所以刚种下去的时候要注意切根虫的危害那种下去一段时间大概2-3个礼拜之后我们植株开始长出来你要随时去注意一下叶片上面有没有细蛮有没有红蜘蛛的一个危害那等到植株越来越茂盛之后天气干燥的时候然后雨水少的时候你就要去注意红蜘蛛有没有发生去注意一下介壳虫有没有发生那秋天入秋的时候还有就是5-6月份的时候邪恶叶稻的取食危害特别的来注意特别来加强防治我想大概是这些原则其实我们就可以确保这个仙草不要遭受病虫害的危害仙草其实病虫害算是刚刚介绍了很多啦其实你种下去你大概真的会看到的种类并不多但是这些都是可能在我们田间管理不当施肥不当的时候或者是种苗不健康的时候会发生的一些重要的病虫害这我们提醒我们农友大家来注意那我想就讲到这边谢谢那不知道大家病虫害上面有没有